有些情感虽然很短，但已经足够怀念一辈子。你能想象吗？他已经离开我们10年了。曾经的他是那么的天真无邪，遇到了一个改变他一生的人。小哥，张起灵。我是一个没有过去和未来的人，如果在这个世界上消失，没有人会发现。你如果消失了，小哥一定不会有事的，至少我会发现。他曾经跟我说他记性不好，在见到我的时候一定会把我给忘了。不过不要紧的，小哥，你还记得我吗？我一定会让他想我。不信。并肩穿越荒漠和泥沼，你们只知道他叫张起灵，是祭坛上的圣婴，却不知道他究竟经历过什么。他的世界只有他一个人，受伤，所以没有必要跟别人交代什么。小哥可以不管任何人，我去见无邪，但是不会不管你。小哥，张起灵离开以后，他满黑做回自己天真无邪的小子。你确定要等小哥出来吗？难道非要选择留下？打死都要等到他出来。我有执念，我想帮小哥。不管你的秘密埋得多深，我们一定会陪你找到真相。可老天就是跟我作对。小哥，我没得选，也没得逃。有些事情只能我自己一个人面对。再坚持一下。还好我没害死你，我带你回家。历史无法重现，时代瞬息万变，不管最后的结局如何。